这是一群拥有帝王般待遇的野猪群，搭建出游的专用通道，特意圈出的游玩后花园，自由惬意的行走，在自然气息的陪伴下，享受着每一株鲜嫩的枝草。新一天的来临，全新的养殖基地虽然已经投入使用，但是它却远还没有彻底的完工。掏挖出深坑，已经在新家安然的度过了一夜的野猪群，正在享受着早晨的清凉。熊哥深知野猪的习性，为了能够更好的饲养，以及让以后的顾客更加的认可自己农庄的品质，他决定要给猪群打造出一处专属的后花园。这里拥有着自己的果园以及泥土的芳香，多多的与自然进行亲密的接触，会让野猪群在享受自由的同时，更加快速的成长。特意多购买的方形水泥柱，用它们来打造出圈养起来的围墙，可以保证足够的结实，一根根的插入，紧密的夯实。农庄的鸡群遍布在了各个自然的角落，它们总是喜欢四处捕食隐藏于枯叶下的虫子。熊哥所谓搭起来的空间并不算小，几乎所有留存下来的石柱都已被用上。这里有假山有乱石，不断自生而出的青草也将会给猪群提供出进食以及玩耍的乐趣。用于支撑的支柱已经全部固定，接下来的熊哥就是要将原来的养殖场的铁丝网全部的拆下，它们依然完好如初。有了它们作为圈养的围墙，不但可以预防猎食者的袭击，并且也完全可以保证不会有越狱情况的发生。这些铁丝网被使用的太久了，它们的底部已几乎和土层相融，所以想要将其完好的拆卸下来也并不轻松。熊哥也是费了好大的力气，才将这一大圈的铁丝网进行了重新的收集，依然还是全部的翻滚成捆，便利于搬运的同时也更好安装。但其实最重要的一点是自己不再会有额外的开销。要知道这么多的铁丝网想要重新的购买的话，可是一笔不小的数字。整整3个多小时，所有的铁丝网终于是重新的收集完毕了。然而重新空出来的这片宽广的空间，熊哥又会不会饲养上其他的牲畜呢？小编感觉还是在这里喂羊更加的适合，你觉得呢？将铁丝网搬运到新的养殖基地，持续的体力劳动已经让熊哥感觉到了劳累，就连肩膀也被压出了一道道血痕。然而自己却并不能休息，毕竟只剩下了这最后的一步。在通道的两边掏挖出一条长长的浅坑，铁丝网的下方依然需要埋于土层之下，并且为了能够让其形成一个整体，熊哥还对铁丝网进行了拼接，包括一些可能会损坏的地方也进行了重新的梳理，沿着水泥方柱一点点地舒展开，接着再尽可能的拉伸以保证坚固，掰弯自带的钢条掩埋平整深入土层的边角，如此的循环往复。在经过2个多小时的持续操作下，一处专属于野猪群的游乐园就已彻底的完成。将连接着通道的大门打开，对于自由的向往也是促使着这些大大小小的家伙走向了熊哥特意为他们搭建而出的通道上。从今天开始，他们就将享受到自由，全新区域的探索也将会让他们十足的开心。野猪的族群显得很是兴奋，泥土夹杂着草香也令他们忍不住的奔跑，摇晃着尾巴，在乱石与果树之间自由的穿梭，品尝一下每一颗青草的味道。他们要找寻到最为喜欢的品种，野猪的幼崽也将会在这样的机会下被教授更多的知识。小家伙依然还是喜欢跟随在母亲的身后，看到妈妈吃什么，自己就会跟随着吃上2口。目前资历最老也最能生育的野猪女王，她也是熊哥最为喜欢的一头，毕竟她能够为自己农庄的发展带来最大的收益。轻轻地抚摸着肚皮，也许它将会在不久再次的受孕。已经逐渐长大了的小野猪充分地发挥出了它的天性，用力地拱开泥土，也许它能找到可以食用的虫子或者可口的根茎。熊哥将大门进行了重新的固定，现在的猪群可以自由地穿梭于休息区和娱乐区，它们可以充足地享受自然，玩累了的时候也可以通过通道返回到圈舍中休息。在如此的环境下进行野猪的养殖，看来熊哥的农庄又将会迎来更进一步的壮大。随着新一天的来临，鸡群还像往常一样聚集在了自己的门前，现在是他们的喂食时间。他们会在吃完这一顿以后分散于农庄的各处，来到已几乎快要被遗弃的老旧牛棚前，纯实木以及波纹瓦的打造令其直到现在都还依然十足的结实。熊哥准备将其拆除，并改造成一处专门为野猪制作猪食的厨房。先将顶层的石棉瓦拆掉，这样在搬运的时候就可以尽量的避免它的损坏。毕竟要是重新的购买并运送到这里也需不小的花费。手工砖的逆向转动可以很轻松的将之前固定好的螺丝卸下，小心翼翼的摆放好，再将这纯实木打造而成的牛舍搬运到制定的地点，以后还可以重新的安装。这间牛舍熊哥在打造之初也是耗费了不小的精力，所以整体的框架十足的牢固。现在只需将顶棚拆掉以后就即可进行整体性的移动。当然将这些已经固定好的横梁拆除，则完全是想要尽量的减轻一些重量，毕竟几根粗壮的支柱加在一起可能就已经超过了200多斤。轻轻的尝试如此的架构和重量，熊哥一人并不能完成，给弟弟打上一个电话，也许有了他的帮助，2个人就应该勉强可以了。2个多小时的等待，弟弟已经来到了农庄直接的上手。好在牛棚的每一处连接的地方
都有额外的木材支撑。兄弟二人也是依靠着一点点的拖拽，才在没有毁坏的前提下，将其从山坡上抬了下来。然而接下来的操作更是差点惊呆了小编。仅仅依靠一根贯穿的木棍，熊哥兄弟二人就将这几百斤的大牛棚给硬生生的抬离了地面。虽然只是勉强的移动了几小步，但是却不免的让人感叹，这力量是真的强。果然，绿色饰品加上远离女人，才是男人强壮起来的根本。终于是移动到了自己想要的位置，这里紧靠着猪圈，每次的喂食都将会方便上许多。当然，为了保持平整，以及防止蜘蛛遭遇到白蚁的啃食，熊哥还是用砖块将每一根的底部进行了重新的铺点，最后再将棚顶重新的装订好。至此，全新的野猪养殖区就已彻底的完成了。那么你是否能像熊哥一样，抬得起如此重量的牛棚呢？抬不起细狗这个称号实至名归了。全新的养殖基地迎来首次的大清洗，野猪群也对这清凉的山泉情有独钟。刨挖一条直达的山路，利用废弃的车胎，手工的打造出专用的装备，垒建出灶台。猪群的饲养已成为了农庄的重中之重。新一天的来临，熊哥再次的接收到了一条购买野猪的订单。农庄的养殖基地投入使用以后，自己的野猪规模化养殖已经得到了很多人的关注。熊哥也很想因为它的建成以及拍摄的视频能够吸引来更多的采购商，依然还是利用蛇皮袋的装运。现在向外出售的基本都是尚未完全成年的野猪幼崽，所以也不需要更加专业的设备，直接的放置在摩托车的前方。连续多日的干燥已经让山路的土层坚硬，来到了买家的面前。他就是村落中的本地村民，他购买上小野猪也是为了自己能够饲养。熊哥也是简单的交代了平时的喂食习惯。250万的越南盾收入，依靠着最近的野猪销售，熊哥也是储存到了前所未有的财富。再次的回到农庄，繁忙的蜜蜂正在忙于采食花蜜，熊哥也要利用剩余下的时间来完成自己的工作。从自己的房屋到养殖场并不远，但是每次都要拐个弯的上坡和下坡，却也是十分的麻烦。熊哥决定修建上一条可以直接穿行而过的小路，如此也将会带来更多的便利。简单的清理一下沿途的杂草，直接的从这斜坡之上刨挖出一条小路，就即可满足需求。鸡群正在旁边觅食，它们的活动范围也正在向猪群靠近。从泥土中刨挖而出的幼虫或者虫卵，熊哥都会直接的丢给它们，母鸡都会抢食，不过公鸡却会持续的负责周边的警戒，这是它们统治地位的象征，也是唯一的职责所在。当然，拥有着自己追随者的它们，偶尔也会发生摩擦，彼此之间的决斗也将会决定出它们在鸡群之中的地位，而胜者的战利品自然就是对方所属的小母鸡了。2个多小时的持续挖掘，一条横插与斜坡上方的通道就已完成。稍微的休息，随着晚霞的降临，今天的所有工作也就此结束。随着第2日清晨的来临，熊哥拿出了从城镇上捡来的废弃车台。由于为野猪群打造了专属的乐园，所以居住区的地面也会被野猪随身携带的泥土而变得脏乱不堪。裁剪上一段，它的边角以及不易磨损的特性，刚好可以被制作成用于打扫的工具。将其夹在2片木板的中间，两侧预留下的位置就直接可以将泥沙甚至是粪便刮取干净，接着再在中间开凿出贯穿的孔洞。只要安装上把手，就即可让以后的清洁工作变得得心应手。可能整体的造型并不美观，但它却会比花钱购买来的东西更加的实用。直接用水管的整体冲泡，兼具着柔软和坚硬的车胎，则可以沿着地平的表面将泥浆全部的铲起，一次次的来回推拉，在保持地面干净的同时，也能减少可能会存在的疾病的发生。这些小家伙貌似知道熊哥在做什么，他们也全都屁颠屁颠的移开了自己阻挡住的位置。晚春的气温虽然不至于过热，但也温度不低，猪群还是会对这流动着的清凉山泉情有独钟。它们喜欢围绕在水源以及熊哥的身边，逐渐的躁动。玉米粉所制作出来的猪食香味浓郁，即使距离它们还有好几米远，也依然难逃灵敏的嗅觉。3处猪食槽的喂食相比于之前来说要井然有序的多，因抢食而发生争斗的情况也正在逐渐的减少。蹲坐在猪群中间，熊哥看着自己一步一步发展起来的牲畜养殖，内心中应该也是极为的欣慰吧。随着第3日清晨的来临，熊哥也是迎来了全新的工作，将原来老的猪圈拆除，在为以后扩大养殖做好先前准备的同时，这些毛竹还依然可以进行2次的利用，它们还没有被腐坏，用它们在新基地中搭建上一处水井排就刚好。柚子园的柚果已经结出，如此之多的数量，也让熊哥看到了今年的丰收。将毛竹搬运到基地靠近斜坡的位置处，再找上一块适合的空地。然而此时的一只野猪妈妈貌似很是困扰，一群小家伙还在追赶着它，想要吃奶，逮着一只用力的推搡，希望教育一只能够给其他的幼崽带来震慑。连续的切割，用毛竹所组建成的平面基，可避免这里因为积水而变得泥泞不堪，以后的这里就可被当作成搅拌猪食的地方。等到完工，熊哥又围绕着木屋的周边开挖出了一条小的排水渠，有了它的存在，就即可一定程度上保持木屋内的地面干燥了。
用于制作猪食的厨房还需要继续的升级。简单的找平一下地面，用大铁锅作为参照物。熊哥还要在这里搭建上一处灶台，只有让炭火全都聚集在一起，才能让猪食的制作更加的迅速。砖块与水泥的持续垒搭，熊哥来到这片山林中，已经搭建出了3处的灶台，并且每一次的造型也全都不太一样。架上2根钢筋作为铁锅的支撑，半圆形的造型，在尽量保持贴合的同时，也能更好的聚集上温度。搜集上木柴，经过1夜的等待后，灶台也已可以投入使用。升上火堆，将大铁锅放入，所有制作猪食的盆盆罐罐也全都依次的排好。高温蒸煮而出的猪食香味持续的飘散，野猪群也全都站立成了一排，在等待着喂食。掺杂上已经所剩不多的木薯粉，营养均衡的同时，也让口感更加的具有层次感。整整的2大桶，是这些家伙一整天的食量。真想放下所有，和熊哥一起经营这样的农庄。毕竟这样的生活，远离了世俗的纷争与压力，还是太过于让人羡慕。采收近10吨重的木薯，每一株的果实也全都是十足的饱满。组装机器的持续粉碎，然而如此之多的木薯粉，又究竟该如何才能有效的储存呢？新一天的来临，今日的农庄阳光明媚，熊哥来到了柚子园。今年结出的柚果数量十足，并且果园饱满，看来这上百棵的柚子树又将会给自己带来足够多的财富。用力的摇晃，尽快的让柚果前方的花朵脱落，将会有利于它的生长，否则花瓣会吸收掉多余的养料。之前的熊哥并不知晓这一点，他也是在购买黄牛时和那个养殖大户的老板学来的。大致的处理已经结束，剩下的时间还有更加重要的事情需要完成。这一大片的木薯地已经到了可以采收的时候，熊哥找了几个帮手，不过他们距离自己的农庄还有很远的路程，所以在这等待的期间，自己会进行先行的整理，将上方的枝干砍掉，这样在保留到2次栽种材料的同时，也有利于接下来的采收。不过话说，木薯这种植物对于农庄的发展来说，真的是太适合了。它是零成本的投入和100%的产出。2个多小时的等待时间，熊哥已将所有的枝干劈砍殆尽，直接的抓住枝干向上滴了。绝大部分的木薯果实都可以被连根拔起，偶尔会残留在土层中的一些，只需稍微的刨挖就可尽数的取出。小编的脑海中还清楚的记得熊哥去年采收木薯园的场景，那时候的种植面积比现在要宽广多。然而今年虽然栽种有所缩减，但是熊哥其实已经不再以此作为盈利了。他要将这些木薯采收起来，以后全部的用于农庄中牲畜的喂养。丰富的淀粉含量将会非常的有利于野猪的生长和发育。农庄中的鸡群逐渐的被吸引了过来，它们想要通过被翻动开的土地来寻找埋藏在其中的幼虫。这里距离农庄至少几百米，鸡群会在吃饱后自行的寻找到回去的路。所有的朋友都到了，他们都很热情，所以即使需要采收如此之多的木薯，也仅仅只是帮忙，他们并不会收取自己的工钱。现在有了足够的帮手，熊哥也终于可以腾出手来进行果实的劈砍了。即使没有任何的肥料，但是每一株的果实却全都大个饱满，这些都是来自大自然的馈赠。当然，收割这么多的木薯也并不轻松，毕竟全都是体力活。其中的一位小哥身强力壮，他必须要光着膀子才能让身体保持凉爽。3个多小时的通力合作，这一大片的木薯园就已经全部的采收完毕，一点点的装袋，独特的封口方式又再次的上演。弟弟在今年给自己提供了很大的帮助，熊哥很是感激。不过自己也是为他提供了丰富的养殖经验，相信他也可以和自己一样，通过自己的双手逐渐的富裕起来。装袋已经结束，木薯的重量以及和农庄的距离，还需要用摩托车一车一车的托运，人手一车也是生活于山区中的必备。前2天熊哥开挖出的直达小道，也在此时发挥出了作用，这会让车辆可以直接的将木薯运送到全新的基地前。一辆摩托车每次的来回只能装运上2袋，如果要想将所有的木薯全都运送到此，估计还需要近3个小时的时间。野猪群的生活自由自在，他们可以去到乐园中玩耍，也可以站立在一排细数自己的食物被一袋袋送来。终于是运送完毕了，熊哥粗略的估计了一下，应该差不多有接近10吨的重量，它们将会支撑起野猪群一整年的食物。这些家伙已经等得有点不耐烦了，熊哥也是直接的丢了一些进去，让他们尝尝鲜。随着第2日清晨的来临，熊哥已联系好了专门用于木薯研磨的机器。现在的山路比以前要宽敞上了许多，所以今年也无需再像去年一样，需要将木薯送到山脚下才能进行2次的加工了，直接的将所有的配件运送到木薯旁。这一根完全由木头制作的转轮，就是研磨木薯的装置。老旧的拖拉机头已经很久都没有使用了，不过师傅纯熟的手法却还是在短时间内就让其恢复了正常的运行。虽然喷出的烟雾有点浓，但是在真正的运行起来以后，也不会有过多的影响。轴承上倒点机油进行润滑，必须要保证旋转起来以后动力的充沛。除了底座的支架，所有的配件都是可以拆除和重新安装的，这也是这种工具
能够被运输到任何一个地方的关键。安装上皮带，近2个小时的组装与调试后，机器终于是可以正常的运转了。直接的将木薯倒入，快速旋转的木轮会在瞬间就将一整根的木薯研磨成粉。虽然在操作的过程中，那些残渣会被崩得满身都是，但是师傅却依然可以面不改色的进行持续的操作。近5个小时的研磨，所有的木薯终于是全部的变成了粉末。机头中原本清凉的山泉已被蒸煮至沸腾，熊哥的全身也已被汗水湿透，将机器重新的分解。只有这样才能一次性的运送下山。结清工钱的时候到了，此次的加工费一共是150万的越南盾。由于需要来回的上山下山，所以加工的师傅也是多要了一些，帮忙将所有的配件装车并仔细的捆绑。今天的工作也终于是迎来了结束。随着第3日清晨的来临，今天的熊哥会相对的轻松上一些，将从猪圈上拆除下来的木桩全都搬运过来，自己要在这里搭建出一处可以用于储存木薯粉的地方。毕竟要保存上1年，所以十足的牢固很是重要。先将杂乱的砖块重新的摆齐，这一块略有凹陷的地方，并依靠着山体就刚好合适。而看到这整齐的砖块，小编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你知道一方砖有多少块吗？可能很多的80后都不知道吧。掏挖出深坑，用最为粗壮的木桩进行掩埋，来作为整体的支撑。随着铁钉的一根根夯入，坚固的围栏也已将这片空间彻底的围挡了起来，将地面找平，这样可以防止由于受力不均可能会导致的塌陷。先拿来破旧的防水布，在底部铺垫上一层，可以预防小石块将新的防水布刺穿。在热带的雨林中，这种可以让木薯粉储存上1年的方法是熊哥自己发现的。他唯一的点就是要保证密不透风。新的防水布已经铺设完成，四边的大小也有了充足的留存，将木薯粉全部的铲入，这又是一项考验是否肾虚的活。不过好在距离很近，吃完睡，睡完吃的野猪群已经到了休息的时刻，特意打造出的乐园也成了他们最好的休息环境。野猪妈妈带着自己的小家伙远离了猪群，在这里能够在不打扰彼此的情况下睡得更加舒心。木薯已经全部的装填完毕，接下来的熊哥会将清凉的山泉水灌满储存区，有了它的加入，将会让淀粉发酵出猪群更加喜欢的口感。全部的盖实，尽量的减少空气的进入，也将会延长储存的时间。有多少老铁知道这样的储存方法呢？这是人工养殖的最大野猪群，多汁的像草，任意的啃食，这是它们作为营养的补充。刚刚卸任妈妈不久的雌性野猪女王，貌似又再次的有了身孕，集中的搜集好100%的草鸡蛋。然而这些又究竟能为自己带来多少的收入呢？新一天的来临，熊哥要为农庄的野猪群增添一些纯绿色的营养。这里是柚子园的边缘，鲜嫩多汁的象草已经长至成熟。在农庄中还饲养老黄牛的时候，这种植物曾是他们的最爱。粗制的植物纤维以及充满营养汁液的液茎，也同样可以用于野猪的喂食。虽然目前农庄中的猪群全都是自己饲养并自由的繁殖而出，但是身为野猪的基因却依然强大。小家伙们听到了熊哥过来的声音，他们知道又有东西可以吃了，直接的丢入到游乐园中。相比于水泥建成的猪圈来说，野猪群更加喜欢带有泥土的自然气息。曾经的野猪幼崽正在逐渐的长大，这也是他们第一次进食象草这种植物。熊哥特意的留下了一些，猪圈中还被圈养着几只亚成年的猪群，它们的基因纯正，并且也是目前农庄中销售最好的一批。今天的野猪群进食貌似比平时要和谐了许多，可能食物的充足以及尽快的营养获取让他们忘记了抢夺。当然相对于叶片来说，这些小家伙还是更加喜欢充满汁液的液茎。野猪幼崽们依然在模仿着妈妈的进食，不过已经完全断了奶的它们偶尔也会遭到妈妈的教育。有了这么多的食物，今天的野猪群熊哥将不再进行额外的喂食。刚刚卸任妈妈职责不久的野猪女王已经被单独的圈养了起来，她貌似又再次的受孕成功了。由于间隔的生产时间较短，所以熊哥想让其不要受到其他野猪的干扰，单独的喂食这些营养将会对腹中胎儿起到更好的防护作用。继续的来到山林，熊哥还要继续的采割一些芭蕉叶，它们全都刚刚生长出不久。农庄中的鱼群每相隔上2-3天的时间都要进行一次喂食。再次的来到鱼塘边，水面上全都是之前所吃剩下的液茎，直接的丢入到鱼塘。2天的时间，这些芭蕉叶就会被彻底的消灭干净。这些漂浮在表面的鱼群基本都是自由孵化而出的，经过熊哥长时间的喂食，它们很快就要到了可以捕捉的时候。牲畜的喂食已经结束，刚刚准备要休息的熊哥就接到了来自村落中的顾客的订单，他要购买上自己的60个鸡蛋，携带上小篮筐。农庄中的鸡蛋自己确实已经很久都没有收取了，老房屋的下方已经被鸡群当成了产蛋点，稍微有点铺垫的地方，又或者是有点遮挡的地方，都已经被做成了鸡窝。仅只是3处，熊哥就已经收获到了近30颗的数量，当然窝中还需要留下1颗。
它能起到引弹，并且防止此处被废弃的作用。来到用木板专门搭建起来的鸡窝旁，一只母鸡妈妈正在努力孵化着自己的宝宝，它正在示威。不过熊哥也只是收取了旁边的几个。这处专门的几个鸡窝中，产蛋量丰富，它的位置够高，并且在母鸡的眼中，这里更加的安全。满满的一篮筐，这些已足够满足顾客的需求。拿出专门放置的鸡蛋笼，它们可以防止运输过程的损坏。迎着强光的一个个检查，熊哥并不会因为只向自己订购了60个的数量就不顾及品质。这是自己对于所售出每一种农产品的负责，务必保证质量是熊哥一直坚持的信条，这也是自己能够拥有很多老顾客的根本保证。所有的鸡蛋都已检查完毕，2个托盘刚好就是60个，还剩下的几个自己会先放置起来，等待着下次的销售。一点点的仔细捆扎好，只需将其直接的放到摩托车的前面，就可保证不会损坏，直接的送货上门。一位年老的村花大娘就是此次的购买者，她详细的检查了鸡蛋的品质以及是否存在碎裂，这是完完全全的草鸡蛋。村花大娘以为价格会很贵，她拿出的越南盾太大，熊哥一下并不能找得开，重新的拿出零钱。熊哥一共收取了24万的越南盾，相对于这样品质的鸡蛋来说，你觉得是贵了还是便宜了？全部的放置到塑料袋中，用于运送的鸡蛋笼，熊哥还需要收回。村花大娘也表示了会在以后再次的订购。随着新一天的来临，趁着早晨的清凉，熊哥再次的来到了木薯园。之前的木薯已经全部的储存了起来，这片空余而出的土地，自己要重新的进行种植，希望到年底的时候，这里能够有更好的收成。简单的清理这些根部的位置已经没有了作用，挑选上品质较好的枝干，它们将会作为种子被重新的种植，一点点的切割成小节，它的长度不能过短也不能过长，否则都将会影响到生根发芽后的果实生长。当然木薯的种植很是简单，只需相隔上一段距离就刨挖上一个浅坑，独自一人将农庄打造在这山林之中并不容易，所有的事情都要亲力亲为。不过好在所有的东西几乎都不需要成本，熊哥也正是因此养活了一家人，并且还盖上了不错的瓦房。每个浅坑之中只需丢入一节，将泥土覆盖好，不需要额外的浇水和施肥。肥沃的森林土壤以及自然的降雨将会在不久的以后令它们重新的生长出嫩芽。随着第3日清晨的来临，熊哥再次的向着山林进发。现在的时间刚刚进入春季不久，森林中的一种珍馐生长的正当时，极为鲜嫩的春笋，它们刚刚冒出土层不久，只需在竹林中稍微的寻找就能发现很多。不过对于这种东西来说，熊哥很少会进行销售。第一是由于它的价格并不高，其次就是这里压根就没有专门的收购商，所以很小的一部分会被当成自己生存的食物，而更多的还是会让其自然的生长。它的叶片以及毛竹的本身会有更大的利用价值，采挖上30-40颗的数量，这些已足够自己吃上一段时间了，直接进行原地的处理，这样自己在运输起来将会更加的省力。近1个多小时的持续，所有的竹笋都已彻底的剥除干净。再次的回到农庄，新鲜的竹笋需要立刻的进行后续的处理，大火上的持续蒸煮，只有这样才能在锁住鲜嫩的同时做到更加长久的保存。特意预留下的几个全部的切成细丝，等到完成，此时的竹笋已经蒸煮的差不多，紧接着炖上一只老母鸡。连续几日的劳作，自己也需要好好的补充一下营养和体力。待煮至脱骨，最为鲜嫩的竹笋，熊哥准备来个鲜上加鲜的制作方式。锅中放入金黄色的鸡油，这是只有奔跑并饲养在野外的鸡才会有的东西，只有吃过的老铁才知道这究竟会有多香。待其一点点的融化，再将竹笋全部的倒入，即使不吃，小编就已经感受到了它的美味。简简单单的一顿大餐，醇香的鸡汤搭配着鸡油焖春笋，来上一口十足嚼劲的大鸡腿，就连小辉都是鸡汤泡饭，这样的生活又怎么能不让人羡慕呢？